这世界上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这是我一直在讲的事。你要故弄玄虚，故弄玄虚的，我告诉你，有料的不用故弄玄虚，没有意义。就已经有料，有什么故弄玄虚？就本来就在那里，有什么故弄玄虚？就这样。没有料的，我跟你讲，又是手势，又打手印，又这个弄，有没有还不知道。啊，不，我这样讲也不对，讲好这样讲好，我有料是吧？我没料。要不然等一下上级找人说你搞什么？你想自己有料搞什么又不行，对吧？所以谦虚谦虚，但我不是说我要讲告诉你我是怎么样，我是跟你讲说这里面的道理，你懂我意思吧？一不小心说溜嘴了而已。所以你要知道什么水晶摆动什么。XYZ 其实那个是蛮危险的信息指标，你要搞清楚，因为谁去影响的，你除非你抓得到，对不对？今天是鬼众呢，是灵众呢，还是魔众呢？对不对？还是哪一众呢？还是豆沙众？哎，不一定哦，你可能在问的问题的时候正在想豆沙粽，那也是一种讯息场哦，是不是？搞不好也硬核啊。所以我要讲的是，因为现在的世界，哦，灵界，现在的什么界都很复杂，太复杂。所以你在没有保护层的情况下，跟你玩碟仙有什么不一样？哦，对的。你有没有想过？对不对？玩碟仙呢，这都不是好事，搞到最后就是，对不对？所以那东西能不碰就不碰。好，虽然现在很多人什么出这个书那个书在讲什么水晶啊什么，你让他出吧，让他去写给别人看吧，跟我们没关系。好，因为他不用这个东西来做题材，他怎么出书呢？是不是？哎，想要出书，有没有啊？哎，我问你啊，这《生命游战》的书，你摸起来，你有没有觉得很有感觉啊？对。啊，是不是？摸起来都舒服。对。要说你觉得舒服，我摸起来我都觉得舒服。那天寄来，摸了五分钟，印得太好了，是不是？而且你看这里面，下次谁再说？他不看书是因为眼睛看不到，字太小的，已经没有理由了吧？现在是大了吧？这字还可以了吧？不能太大，太大看起来很好笑，你知道吗？不能太大。所以哦，你说修行中，好、哦，你说今天水晶的问题与否点点点，我告诉你了，光是这本书你看通了，你就不会想要去碰水晶了。真的、啊，你光这本书看通了，你还会去买一个多少万的水晶放你家吗？你还会吗？不会的。所以你也不要今天回家扎水晶，不要回去做这傻事，放着就放着。但是你已经知道，你已经超越了水晶的磁场，所以你不用在那边天天想还是水晶，是你保护人家水晶还是水晶保护你？是不是？所以。没有在超马的这个大家族里面，你就很搞不清楚。